我要炸鸡。哦，阿妈，你这啥？你就当的呢？啊，嘿哦，啊，都蚵仔干啦，我要炸迄大包，阮阿叔要食的。你来蜜蜂啦？什么蜜蜂？啊，阮哪无饲蜜蜂啊？有够啰嗦啦！食到遐济了嘛，要听什么风？哎呦，我再帮你记嘿。嘉义的蚵仔私房料理来了。 这个是现在正夯的消失情人节的女主角大佩。你好，县长好，我好开心又回来这边。是啊，是啊。我觉得啊，就是在嘉义这边拍戏特别开心，是因为左边就有这样子的景，然后右边又有很有味道的小巷，可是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很多蚵仔的元素。哎呦，所以你上一次来吃很多蚵仔吗？上次吃各种蚵仔料理，吃嘉义蚵仔就对了。蚵仔在整个全台湾的产量在嘉义啊，大概占差不多40%。 你知道哪里拍的吗？看迄，跟他蚵仔壳啦。农业跟渔业啊，很简单，你只要比纬度、比气候，纬度气候强的胜的就是好。所以这边你看没有污染，而且又有外山顶洲，所以它整个变成好像是一个内海。啊，内海的话就会浮游生物就会很多，因为海浪不会直接打，所以它就变成比较稳定，而且吃很多浮游生物，它就变成肥美，所以它叫做海洋的牛奶，就是蚵仔，就是非常好吃。哇，也营养对不对？对呀。你讲了这么多，你要不要带观众朋友一起去吃一吃你的私房菜？要不要？我今天你特别来，因为你们拍得很成功，我带你去吃几道私房菜。哎。 嘉义的蚵仔私房料理来了。哇，你看，特别带你来私房菜。这是不是大家最有名的嘞？蚵羹。蚵羹。你看，这里面就有蚵仔在里面的哈，然后用面粉把它裹一裹，它就变成非常好吃的料理。哦，好好吃哦。你看哦，哇，它里面有很多丰富的料哎，有点像我们知道的蚵嗲，只是它是变成卷。再来呢，这边的蚵仔米吧。 不是我们认知的那种样子，这里是炒的。对，蚵仔太大颗了吧？你看，你看不到这种蚵仔这么大颗，你看。但是呢，我要吃这个精华，所有的蚵仔精华都在吸在这个面里面。对，还有要涂一下的。男人的圣品。因为它含锌，还有一些牛磺酸，是，还有钙质，实际上钙质对女孩子也很重要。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汤哦，这个蚵仔外面还是裹了一层粉，有没有？对，有梗，有吗？那个太白粉的。对，因为裹一层粉啊，它的水分比较不会流失，所以你吃起来蚵仔比较肥美。你看这一满桌的鲜科料理，一颗10吃，是不是？10吃，你看这个蚵仔这么简单就可以搭配那么多食材。对啊，而且其实我在嘉义拍戏的这10几天，其实是我入行以来 最好的伙食，每天都好期待嘉义的美食。产地就是这个好处，是，所以南风炸很牢啊，很牢就是说现抓就可以现吃。你看，我还想要请县长来推荐一下，就是我们到嘉义除了吃蚵仔之外，还有什么推荐的伴手礼或者是美食？嘉义有高山，所以一定有高山茶嘛。还有我们的平原区啊，最近我推一款哈密瓜。 叫嘉义极瓜，一般我们吃哈密瓜里面就黄黄的、软软的，对。可是我那个哈密瓜是脆的，吃到后面有一点带绿色的皮，有没有？对。到很底下的时候，那个皮还是有甜度，所以它非常好吃，甜度很高又香。海区就是蚵仔，你现在正在吃。对的。所以从高山茶、我们的嘉义极光哈密瓜，还有我们的蚵仔，还有我们的小番茄，都非常的棒。 在电影里面呢，绿豆豆花其实是小琪跟爸爸之间一个蛮重要的一个连结的元素。但是在嘉义这边，除了好吃的豆花之外，还有很好吃的甜点，像这一间超多冰、八宝冰啊、四果冰、三色冰，所有的料哦，在这边基本上都可以找得到。老板娘，你最推荐什么？我推荐麻糬，这是自己做的呀？这个自己做的，每天5点就起来，4、5点就起来了。 它里面包的是绿豆，绿豆不甜，哦，这个椒花生。有一点嘛咸咸，叫绿豆咸咸，怎么那么特别？哎，对啊，所以外面麻咸东带甜的，好吃
肉嘛就是甜，绿豆是咸咸的，对。然后还有这个甜甜的糖粉，好好吃哦！拍摄了《消失的情人节》之后，其实嘉义县对我来说已经完全不一样的意义，回来真的有一种很像回家的感觉。所以你们赶快来玩啦！循着阿泰跟小琪的足迹呢，去踩点啊、打卡、拍照，也别忘了品尝在地的美食哦，真正的古早味哦。See you， 下次嘉义见哦。